那现在来修森宝这一台 LED 32电视，32 LED 液晶电视。那现在状况就是 No Standby。No Standby 自然就不能开机。我现在确定已经送电了。那我现在看它的这个 Standby 的灯号这边，这个灯号它没有亮，啊，右下角这个灯号没有亮。 确实没有亮，那我们现在要来做检修。那修这类型交换式电源哦，我有一个习惯，就是在无待机电源的时候，我会用 R×10K 的这个高档位呢，我去做一个阻抗测量。如果你量到的是无限大阻抗，也就是说你量不到阻抗，那表示防突波的或者保险丝或者电源线这个部分故障，那状况就比较单纯。 那以这台来讲呢，我现在用 R×10K 档，这样碰它有阻抗，有电容器充放电的状态，有二极体桥式整流子导通的状态，所以这一台就不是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了，不会是 AC 线故障，也不会是保险丝断掉，也不会是突波保险丝烧毁，表示我这个110有直接进到桥式整流子那里，那在桥式整流子之后故障的。 这台 LED 液晶电视，那一般我们刚拿到这一台的时候，我第一个直觉就是电源板故障，因为它没有 Standby 的灯号。所以我们拆开来所以我拆开来之后，第一个动作我要先测量电源板的部分。测量电源板，现在是送电状态，但 Standby 灯没有亮。 负极接螺丝孔，随便找一个接地点的螺丝孔插着。正极，我们来看这个电源板它的 Standby 输出有没有出来。那每一个角位的电压，怎么会知道每一个角位的电压呢？因为我刚刚已经把这电路板的背面拆开来看了，它 Standby 是3.3伏，高压是24伏。 那还有一个12伏，一共有这3个电压。那我们现在一个一个做测量。哪一些角位呢？我没有去记，反正我知道说这个电源板应该要出现一个3伏特。然后我首先碰第一只脚，第一只脚没有输出，第二只脚没有输出，那表示可能是地线。第3只脚。 有3.4伏，也就是3.3伏，那表示 Standby 有出来。那再往下测量，没有电压，这没有电压。那高压部分24伏有出来，表示什么？表示这电源板是好的 ，Standby 有出来，中压、低压都有出来。12伏虽然没有量到，因为12伏它可能是在启动之后才产生的。 所以这时候没有量到12伏是正常的。那我现在电源板这里测量有3.3 Standby， 也有高压24伏，因为这是 LED 的，所以它的高压，它高压是持续永远都出现24伏，它不用等到开机信号来才产生24伏，这个24伏是持续性的。那我们基本电压这几个都量到了，表示电源板是好的。那哪里故障呢？可能是主机板故障。现在我们要来查主机板。 主机板，我们按照线路的走法，在接近我黑色碳棒的部分，这时候还是火线作业哈。在电源输入端的排线是在这个部分。那这2个部分呢，分别是按键跟电源指示灯，在这里，在这个部位。那所以我测量的重点要放在哪里？测量重点要放在电源输入之后，这个 DC to DC 这里，还有按键、开关。 这里的信号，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没有 Standby 的灯号 ，Standby 灯号没有进去，没有出来啊，有进去，因为3.3有进去嘛，那没有出来，没有主机板没有送出这个亮 LED 灯的信号出来，所以我们现在重点就要放在这个，除了 DC to C 以外，还有这一块这个负责开关电路的这个部分。那第一个点。
我在这点量到高压24，这个点没有，那表示接地。这个点没有，这里有3.4伏，有3.4伏进来之后，它是 standby， 所以3.4不需要经过这 DC to DC 的任何一个动作，因为它3.3，这已经是很极低的电压了。那我们要来查它3.3往哪里送？那这里有一个稳压晶体，那我们量量看这里有没有电源，有没有输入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那再往这里查，我看到这里有一个8只脚的 IC， 这可能是埋控 IC。3.3有，表示什么？表示我们电源板的3.3伏从这里再送到这里来。那确定这里就是按键的，负责按键处理的。那有输入哦，我这里有3.3输入，有3.3，其他脚位。看，我们要量量看其他脚位有没有电压，因为这很精密，所以量，所以一定要特别小心。第一脚没有，表示可能接地；第二只脚有一个3.3，那有可能它们是连在一起的。因为 LED 的灯号应该是2.7伏，所以我们要量到一个2.7。那我们在这个1.7到2.7之间，那按照每一台不同哈。我们在这里也量不到这个有3.3输入，可是没有其他电压，因为3.3输入绝对不会3.3输出，一定低于3.3。3.3输入可能它输出只有3伏或或者2.9、2.7。那我们在这里量到都是只有输入没有输出，这代表什么？代表这个板子有电源进去。有3.3 standby 进去，可是它却没有输出给这个 LED 灯号面板的那个灯号，所以我们灯号看不到我们在面板看不到 standby 这个灯号亮起来，所以可以证明主机板故障。主机板故障，那依照这一块的特性来讲，我们是没有能力去修理这个主机板，因为我曾经修过，但以这台来讲，我有尝试着查了几个地方，发现都没有故障，所以我决定直接跟原厂再买一片，一样，再买一片这个主机板来做更换。在完全确认是主机板故障之前呢，我还测量了这边一个保险丝，这个是 SMT 的保险丝，那还有这个保护电阻，那以及这周边有几颗比较小的，也算是碳膜保险丝，一般它标示是写 R， 那我测量过，它都确定是好的，所以很肯定这个电路板是主机板是故障的。那要买这种主机板呢，这个没有透过一点关系，其实原厂是不会卖给你这样的主机板。那我本身以前也经销过森宝的这个液晶电视跟电浆电视，所以我有门路可以拿到这个森宝的主机板。这片主机板它来的时候是这个样子，它是不含 tuner 的。这个是新的主机板，这个是旧的主机板。那当然 tuner 这个本身我们要拆下来，那要换上新的主机板。这种主机板，一般网络上你如果看到有些人写说，它的技术有多强多强，我可以告诉各位，10之8九那个都是老王卖瓜啦，几率不高啊。为了要推销自己，让大家送东西过去修理，就夸口说连主机板都能修。基本上这上面有很多零件，它所标示的是根本就不是产品编号，而是料号。是仓库的料号，怎么可能买？它能够有地方换？
所以如果各位查到遇到是像这样的主机板故障，我可以建议大家，你连查都不用再浪费时间了，稍微测量一下，花个几分钟测量一下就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已经送电了哦，啊，可以看到这个 standby 灯号已经亮了。那我现在要来验证旧板子这一块旧板子，旧的这一块主机板，它这里电压输出的状态，因为这个学起来以后对我也是有帮助的，所以我要特别验证这颗 IC 它到底跟这个开关机有没有关系？那刚刚我们量到右边有输入电压嘛，那左边也测量的都是3.3伏，啊，没有低于3.3的，表示没有输出。那我现在量这边输入，右边为什么我肯定它是输入呢？因为我直接从电路的板对应测量，用 R 档测量就对应到是这里输入没有错，它的输入端。我们从电表来看哈，3.46，因为我电表不是很准，这就3.3伏，这就3.3。那我们在测量的时候，记不记得左手边也有一个3.3输出，是在倒数第二只脚这里，它也有一个3.3输出。那刚刚那一片坏的主机板，我们量到的是3.3，在这里量到是2.9。为什么是2.9呢？因为 LED 它的这个它所需要的工作电压不是3.3，你 IC 输入电压是3.3，输出绝对不会3.3，一定低于3.3。那在这里量到一个正常的输出，当然这个2.9还会经过这个晶体降压跟开关之后，才会确定一个到 LED 那里。那确定量起来，以刚刚那块旧主机板，确定是这颗 IC 故障。那各位可能会问说，那为什么我不换这颗 IC 呢？答案是这颗 IC 它上面打的是一个料号，不是一个物件的实际编号，所以我也没得换。那很有可能它又是一个记忆 IC， 所以即使我买到相同的，内部没有写上程式也是没有用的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会换主机板的原因。那我现在把它组合起来。在组合之前呢，我突然想到要教大家一点，你线路板插片都插好了，那有可能是已经这个不管你是修好了没修好，你都要用手指头有一个习惯动作一定要做出来，把每一个排线你都给它掐一下，掐一下，掐一下，才确定这个排线会紧，才不会业者我们帮客人装回去之后，这个业者可能回到家里，因为排线松动的关系，造成接触不良，或者信号无法传输，或者他用一段时间之后，这个机器又故障了。你都掐过之后，你才可以把这个外壳组装上去。那现在这里standby灯已经亮了，哦，蓝色这个灯号。那我们开机。那我现在把这个补光灯给它关掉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。那可以看到我们的电视这样就正式完修了。